Hello，大家好，我是大飞系。在这影片我要分享的是海底电缆设计、安装、维修还有环境影响，这是第118页。它这里讲到说，你的这个海底电缆它的绝缘墙比较厚一点的话，虽然说它比较不会被击穿那可是它的这个怎么讲，成本就会变得比较高一点，尤其是你有用到的铅跟外面这个装甲层的钢线。那最差的状况就是说，你的电缆因为绝缘层变比较厚，所以电缆的重量会变比较重，然后所占的空间会比较大。那这个时候你所使用的布缆船会比较大一点点，然后你布缆的这个怎么讲时间可能会久一点。那就是说布缆的活动会比较复杂一点那如果你不去增加这个绝缘层的厚度，可是你又要保护说这个电缆不会出现过压或者过温的话，一般来讲它是有2个方法可以使用的。第一个方法就是说你如果增加你的温度8到10度 C 的话，你的电缆寿命就少一半。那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温度能够降8到10度 C 的话，你电缆的寿命会增加1倍。那下面第二个法则就是说，好，如果你增加你的电压8到10度不是8到10度8到10%的话，你电缆的寿命也会少一半。可是如果你电压能够再降8到10%的话，这个电缆的寿命会延长1倍。好，然后下面就是作者在写这个书的时候所参考的资料，他把它列在下面。那这个我就不仔细念了。好，那好，以上是第3章的分享，谢谢，拜拜。